好，你直接开始吧。开始喽。什么？我怎么还没看到？是我看不到。哎，哦有哎，开始哦。我看到，你看到我自己。哦，好像开始了。有声音哈。开始。耶！嗨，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午安。大家午安。对，又来到元萃的吃播。对，吃播。对，那今天我想要跟大家介绍一个很特别的朋友，就是茶茶。嗨，大对，家好。那今天特别邀请茶茶来参与我们的吃播哦。其实有几个主要原因，就是我觉得茶茶是我认识的朋友里面真的是属于蛮特别的一个女生哎。那她特别的地方在哪里？就是她的生活其实体验非常非常的多不一样的事物。对，像我记得我那时候我们刚认识她的时候，就是她还是营养师哦，然后她还会算塔罗牌哦，然后她那个时候还做了一个那个植物地，就是蔬食地图。对，这是超厉害的，因为那时候很多年前。对我们刚开始吃素的，就是想要找可以好吃的地方，那真的是帮助非常大。然后再来就是他后来去做那个沙发冲浪。哦，大家知道什么是沙发冲浪吗？知道对不对？没关系，我们等一下请茶茶来跟我们说。那他还有做绘图，他还会手绘哦，就是他有的时候会在一些像市集或者是值日生之前在值日生那边做手绘的部分，还有人体彩绘哦。对，这都是我觉得这都是很跳的一个生活体验。然后到他也会被受邀去讲课，关于一些营养的课程啊。对，那甚至是之前跟板娘一起就是有出书，对，2到6岁的蔬食师傅，对，超厉害的，对。然后我就觉得像这样子的一个女生，她有这么大的勇气，可以去很自由的享受她的生活。对，我们今天想要请她来说说，就是关于她的生活，她得到什么很深刻的就是体验，然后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样。好啊。谢谢旋风的介绍。不客气。就是我先讲一下我跟元萃的认识，其实还蛮多年前，就是他们在开第一家店的时候，因为那时候我刚好在旁边的慈济医院工作。然后所以就是有时候就是会来吃饭，然后因为后来有认识以后，发现他们的食材啊还有理念都蛮好的，所以就变得谢谢。对，而且后来越来越精进，就是我们这几年大家要一起精进这样，然后就是理念很多的方面都蛮契合的，因为我那时候在医院的工作主要是看癌症。对，看癌症病人，然后癌症病人，然后还有主要是血肿科、放肿科，还有像安宁病房。对。然后在那之前是在老人长照机构，还有就是团膳公司，就是那种国中小营养午餐公司工作这样子。对，然后所以那时候就看了很多的人，然后到后期看的就是老人跟癌症嘛，所以很多就会蛮接近死亡这件事情。对，就是有一些病人啊，就是我们在教的时候，他的身体状况已经很差了，所以比方说像可能胃部的肿瘤很大，或是有些肿瘤会压迫到他的消化道，让他没有办法吃得下。对，然后所以有一些状态已经是你去努力的吃，或是努力的教他，其实不一定是可以有办法逆转的。对，所以那时候有一些状况是可以好的，有一些状况是不能好的。那时候到后面我就会开始去问说，那生命到底是什么？对，因为我们那时候也会有一些像移植的病人，就是骨髓移植。对，然后可是骨髓移植的病人，我们在做的这件事情，在说的都不会是说复原力，就是复原率就是会多好，而是可能2到5年或是几年的生存率是多少，就是你做了这次的化疗或是治疗以后，或是他可以再活多久，可以延长多久，可是不代表他就可以。对，不代表他会治好。对，所以那时候我就会开始去思考，像有一些
那时候如果是家里面有小朋友的，大部分都会很努力想说，那我再努力一下，然后再多撑个几年，可以陪小孩多一点点时间。对，可是其实做完治疗，很多身体的状况会是非常的不好的。对，因为化疗其实对身体也会有蛮大的负担。对，然后加上后面会需要做一些免疫抑制的状态这样子。对啊，所以后来我就会看到很多后来变得要好的一些病人，然后就是会过世。对，那当然我们知道说就是生命有它的过程，那对，然后也许有一些事情是我们可以去解决，或是有一些事情是可以，有些是没有办法，就是它是生命的一个流这样。对，所以我就开始问说，那生命对我来说是什么呢？对，然后后来我就发现说，不论是什么样的人，就算我们今天很努力，然后吃得很健康，其实我们最后有一天还是会死掉。对，没错，这是生命的一个开始跟终结。对，其实生命没有我们想象中死掉也不是真的那么可怕的事，只是我觉得我看到的很多的病人，他们面对的死亡的一个态度是一个可能没有想过，所以会很担心，会很害怕，会很紧张，会觉得就是好像很多事我还没有享受过我的人生，我怎么就生病了？我怎么就要结束了？我还没有陪伴我的家人，或是我的朋友，或者我没有去实现梦想之类的。对，所以就这件事情，就是对我来说有很多的反思。对，这个是真的蛮大，对，很大的冲击。所以我就开始去思考，如果我也是面对我人生可能剩下最后一段时间的话，那有没有什么是我现在想要做的，然后我可以现在去做的，而不是要等到可能被说来不及的时候你再来后悔。对，所以那时候我就决定说，也许像生病这件事情，有一些事情是可能我们提早认识我们的身体或是食物的话，然后认识我们的土地啊，就是我们对生活是比较有意识的话，我们其实也许可以提早有一些其他的选择。对，那可以让健康的时间可以延长更长。对，或是让我健康的时候，或是我活着的时候，比较多的时间是比较好品质的。对，所以我就比较希望可以去做类似预防推广这件事情，就是鼓励大家在就是生活中可以去实践这些事情，而不是等到生病的时候才去想我要怎么认真吃饭。没错，这很重要。对，这真的超重要的。对，然后也是因为这样，所以后来也去上了很多课，所以像刚刚说的，像沙发冲浪啊，或是去画画，或是去摆市集。之前原萃也有市集，我也有来摆市集。对，就是我会去体验不一样的人生，去思考说，那我到底是做什么事情是我真正开心的？对，然后我可以带给这个社会一些什么这样？对，然后所以那个时候的一开始也有做一些像蔬食捷运地图啊这些，就是做了很多的尝试。其实有一部分是因为我刚刚说，就是我们最后都会死掉嘛，对，所以其实我们中间，我觉得一部分我们的人生其实就很像是在。算是一个探险，然后也算是一个体验的旅程。对，就是我们来玩，对，所以就是你可以去体验你现在可以体验的，就是像80岁的身体跟30-40岁的身体跟20岁的身体可以去体验的东西，你的体力啊，你的状态一定是完全不一样。对，所以我们可以去体验你那个年纪跟你那个状态可以去体验的东西，然后去做你。当下，人家说活在当下，对，去看看你自己当下想要做什么，对，然后有一个可以补充的，我觉得很好玩是，为什么我会开始吃蔬食？这个顺便讲对，蔬食还有环境友善，对，因为我觉得它是绑在一起的，因为那时候我就开始思考生命是什么嘛，然后其实有一个小故事，就是我一开始其实就是我们工作营养师的工作其实就是开菜单。所以我们特别是在团膳公司，我们可能要开几千个、几万个菜单，就是不用到那么多个菜单，就是一个菜单可能要开很多餐，这样就是国中小营养午餐。对，可是那时候我有一次在骑摩托车，然后在停红灯的时候，旁边就是一车猪在我旁边，然后我就突然觉得，
等一下，就我们每个礼拜都要开菜单，就是开7天嘛。对。然后可能会有什么蜜汁猪排啊，然后红烧鸡柳啊，就是会就是开7天，然后主菜、主食，然后就是对配菜换拌荤菜之类的。然后那时候我就突然觉得，等一下，我很轻松的写4个字，就是什么香酥猪排，对他们来讲，我觉得他们的县市阎罗王就是我就很惊恐，我就说等一下，我只是写4个字，可是对他们来讲就是这一车的命因为我那时候开的菜单是因为我合作的那个营养午餐公司是大概是8000人的份然后我就想说，哇靠！我真的是，我只是写4个字，对他们来讲是命，这样就不用等到下地狱，就是这辈子我就是定着他们的命。我就觉得天哪，开这种东西对，然后所以后来我就跟自己说，如果没有就是不能开，就是一定要开荤的，或是不能开素的菜单的话，那我就不要当营养师。我真的就抱持了这种心态，没有，因为那真的是，就是我发现，如果你是专业人士，或是你有自媒体，你只要是有影响力的人，就是这个影响力是会倍增。所以我今天开了，然后这一车猪，可是不会只有这一车猪，它一定是会扩散。有些人觉得哇，这个餐真是太好吃了，他会找他的亲朋好友一起吃，他可能是10倍或是100倍的倍增。对，然后这件事就让我觉得，加上后来我们就是刚刚说我在就是老人长照机构跟癌症的就是的单位去工作以后，我就发现说，如果我们最后都会死掉，就其实我们好像没有一定要吃它们。对我来说，就是我没有到特别爱动物，可是我觉得，它不犯我，不犯它嘛。我今天有其他的选择的时候，彼此尊重。对啊。然后，所以后来我就开始关注说，那我就是不要吃肉。那可是那时候还蛮多年前，应该是8年前吧，就是一开始元萃那时候也是差不多刚开，差不多我们大概7年，开店7年，对。然后所以那时候就是花了一点就是时间，就发现那时候蔬食没有很好找，就是每一个就要我在公馆然后吃什么，然后又要重新 Google 一次，觉得很麻烦。然后我是一个很怕麻烦的人，所以我就把它做成一个表，然后后来就变成现在有很多人的版本，就用不同的方式去让大家很快速的，比方说我到大坪林，然后我就是可能来吃这边，对，或是哪几家，超厉害啊，那个超清楚的，真的，对啊，所以就是这个。然后后来最近就是也很在意环境友善，是因为就不论我去沙发冲浪简单的就是有人家里面有多的空间，愿意免费跟其他人分享，因为是它很像共享。对，沙发空间，我有睡过，对，我有睡过朋友的沙发，然后有些人家是在他们家的那个阳台搭帐篷，好酷哦。对，然后有的是他们可能家里面有多的小朋友的房间就借我睡，然后他们小朋友就跟他们睡，就是有很多不一样的交换，或是他没有要跟你回报什么，然后我就发现我在这一路上其实受到很多人的帮助，就是我们的生命不是只是靠自己而活下来，是被很多人支持的。对，所以环境友善其实也很像是这样。我后来发现我认识了很多的很好的农友，就是他们会照顾环境里面的，他不会是只种一个东西，他会让环境可以有它原始的样貌，有不同的草，然后有不同的昆虫，对，然后让土地可以有好好的休息。对，就是那个土地它的地力够，它种出来的东西就会是有能量的，会是比较好的。对。然后后来发现元萃也一直往这个方向走，真是太厉害了。我们也在努力中。对。然后我就很喜欢，就是不论是惜食的理念啊，或是环境友善的理念，就是有很多是就是我很欣赏的地方。这样对。我觉得刚刚茶茶分享了一个就是吃素的开始的那个想要，我也跟茶茶分享，我当初会想要吃素有点类似，就是像我以前是做烘焙的嘛，对，那我以前就是放假我很习惯就是下楼早上起来要去对面的市场吃早餐，就是会吃一碗面，不管是什么担仔面也好，或是贡丸汤这样，那时候还没吃素，然后就买一杯咖啡，然后回家休息。可是那一天的，
就不知道为什么你早上起来就有一种很特别的，那叫清爽感吗？还是一种就觉得今天好像有什么事情要发生，就是你一起来你就有这种感觉。然后我也没有想太多，我就一样照往常这样，我就下楼去吃早餐。然后在要过马路到对面的市场的时候，因为我们这边我们家路口是一家面摊，然后它就是黑白切嘛，黑白切的面摊，它就什么都有，然后它就在洗猪肺，然后我就看着他洗猪肺，然后猪肺有一个很大，他这边洗，我就觉得那时候我就在思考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养了一只猪，那它是一个生命，我们把它从小养到大，可是最后是为了要吃它而把它杀掉，那个时候你对它没有感情，那时候我会觉得，如果今天是我养它，我没有办法痛下那个大头去杀它，而且我会觉得我对它已经有感情，那我就会去反思我自己的状况，我会觉得好像不太好。从那天就从那一刻开始，我就吃素了，然后我就觉得我再也不要跟生命有就是其他的就是结恶、交恶，就我觉得他们也是一个生命，我们应该要去尊重他，而不是今天我们自己的家人，我们自己的如果说小孩或妹妹或是家人受伤了，或是遇到这样的问题，我们也会很难过。那他们一样也会，我觉得这是同感。对，同样感。我觉得这就是差不多类似，就觉得我不可以再这样对待他们。对，这是我的那个吃素的起源开始。对，大概是10年前吧。哦，那也是很久哎，蛮久的，真的蛮久的。可是我觉得蛮好的，就是以前我以前会常头痛啊，而且我体力以前就是因为工作时间长，体力也不好。然后我觉得吃素之后我改善很多，体能啊，就是体力啊，就变成说续航力很好这样。我觉得蛮好的。可是我觉得很厉害，因为我认识那个就是旋风还有小柯的时候，他们说他们以前其实不是，他们以前是做烘焙，对，然后可能后来决定以后就开素食餐厅，对，这是一个很跳，然后而且我觉得蛮挑战，因为那时候大概在对八年前吧，7年，7年前，8年了，对哦，对。然后那时候的蔬食还没有到非常的，没有现在这么普遍，对，就是对，然后会比较那时候讯息真的是比较少一点，网络也还没有到那么通畅这样，对，然后我就觉得很厉害，而且因为东西如果不够好吃，听说那时候一开始你们在发那个传单，一开始都还没有人要来吃，对，因为其实素食，其实一般素食那时候的素食餐厅，大家就会觉得就。不要，就会联想到可能就只有青菜豆腐这样，很单调的味道。那其实我们也很明白，当初一开店一定会遇到这样的问题。对。然后，可是我们就想说，我们想要带给客人是，你就算是不是吃素的朋友，你也会很喜欢这样子的味道，就是它不会是素食的，只是单纯素食，就像我们现在眼前看到这个，你会想象不到。它是素食的寿司，对，因为它几乎都差不多，对。那我们会想要做餐，其实有几个主要原因，就是我们希望能够做到跟荤食是差不多的，因为我们要能够满足，就吃嘛，吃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啊。很多人都是饕客，都是美食家，对。他们就是每一个，就连我自己都是啊，我一定要好吃，因为很摆明的，我今天一个很好吃的素食跟一个很难吃的荤食，给你去选，你一定会选我要吃好吃的素食，不管任何一个人都会选，因为你是美食家，对，所以我觉得吃对人来讲就是占有非常重要的事情，对，那素食好吃非常非常重要，因为你就是要让人家，就是让每一个客人我觉得要有一个信心呐，对，要建立一个信，就是你吃好好吃哦。很多我们的客人就是荤食者，他进来，因为我们没有标榜我们是素，那他就进来吃完以后才发现，你们是素食餐厅啊，就会觉得哇，我吃不太出来的那种感觉，我们就觉得很开心，因为这是我们一开始就想要做的目的，是希望能够让更多人能够去能够很自然的就去享受到这样子的美食，对。对，没有任何的分别，而且像其实有一个想法，就是吃素啊，就是板娘当初开店的一个想法，吃素就是我100%都可以吃。对，我也
觉得真的是这样，吃素就是所有的人不管任何对就是对什么都没有就代表什么都有，真的，对，我觉得超棒的。这是《金刚经》的那个。对，我觉得这句话非常非常深奥，也非常重要。我们现在来品尝这个期待握寿司。先吃哪一个？先我们这个对啊，这个真的是太想访问。我们可以从这边开始吃过来，然后再吃这边后面这一排是重口味，好可以特写。要。从这边过来的，很厉害。写一下我们的寿司。拍照。那为什么会那时候有这样子的？好，其实我们边吃边说好了。好啊。好，我们就从这个吗？随意，你想要哪一个都好。这个，我觉得上次吃这个，我发现它超番级适合开胃。番茄的那个握寿司。那其实我们，其实说坦白说，我们当初一开始的寿司的发想啊，其实是因为大爱台要来采访，对而开始的。那其实像我是完全没有做，就是对寿司我就是完全没有办法，没有学过，我也不知道什么是怎样才是道地的寿司握寿司。那个时候就是做，然后开始去研究，然后去研究怎么样才能做出好吃的寿司，而且又是纯素的，因为我们没有肉嘛，没有鱼嘛，那怎么样能够才去呈现出，像杏鲍菇这一个，如何去料理它才能呈现出有那个透抽的口感，对，然后像番茄这个，你吃起来会有一点像尾鱼的那个感觉，它入口即化，再加上那个芥末，你会融合在一起，你会觉得哇，好像尾鱼肉的感觉。所以它的红红的是用番茄吗？对，番茄去烫熟而已。它就是番茄肉，然后没有那个皮，然后吃起来有点 QQ， 而且非常好吃，清爽，很有鲜味。对，它超级适合开胃。我上礼拜一吃就真的很好吃，很开胃，一吃就你可以吃。对，非常好吃。然后像这个板豆腐，这个就是想说，它可以代替玉子烧，因为我们没有用蛋嘛。那其实像我之前我觉得说，大自然其实它很久在人类有历史，我在想应该很早之前就已经把所有的原物料都给我们，只是我们没有去开发它。同意，真的，因为其实我是做了，我开始做纯素了之后，才发现说，其实我们不用奶蛋，还有很多东西可以取代。而且你看，像黑盐这个部分，是我真的是开始吃素才开始接触到，原来有黑盐这个东西，它吃起来就是有蛋味，它完全就可以去让这个板豆腐的这一个部分呈现出蛋的味道。对，就是你只要经过适当的调理，它的味道就可以呈现出来，你吃起来就有那种蛋的味道。所以它是用板豆腐，然后对板豆腐去煎，然后再自烧。擦我们的烧烤酱去自烧。我现在嘴巴还是那个番茄可以喝一口很鲜的味道，就好好吃哦。喜欢吃寿司的真的要订。我上个月吃到，我真的是在家差点哭出来，太好吃了。我们的寿司，因为之前我们做私厨，寿司是里面其中的主餐。那其实我们有一个日本的朋友，我们那时候邀请他来店里吃私厨，那就是想说我们做的符不符合像日本的朋友来吃的那种感觉。那邀请来吃的时候，他就是默默的一直吃，然后那个时候我们就觉得很紧张啊，就觉得说到底是什么，到底好不好吃？结果他默默的吃完以后，然后去就是冷静一下，然后后来板娘去问他说，觉得还如何？然后他就说
太好吃了，真的超越他的想象。我就觉得好感动，当下我就觉得真的太感谢，因为其实我们就是想要做出让客人可以感动的食物。对，这个是我们的目标跟目的。对，希望可以让更多人去享受到，其实纯素也可以做得非常好吃。对。让我吃这个玉子烧了。当当。说不出话来，好吃到说不出话来。这真的很好吃，你真的没有时间讲话。而且它的豆腐很嫩就是它的豆腐比较，我觉得处理的很好，因为其实我们吃素吃很多年的，我其实最近应该说已经有一段时间我吃豆制品会吃到有点怕，就是那个豆味，你知道吃到很腻，就是同样一个食材就是吃了很多年，所以我到后面就是像我这几年的黄豆的东西，我就会比较少吃，因为就是有点咸。对，可是我觉得他处理的很好，就是比较不会有那个豆味。对，然后可是它吃起来又很，它的豆很细致我不太会形容。很嫩。对，它就是煎表面稍微，它就是。其实它的板豆就是切的，它的厚度一定要够厚，然后因为你煎的时候，它板豆腐还会再缩水，对，在缩水的过程，你又不能把它煎到很刺，就是很金黄，就是稍微有点金黄，你就要拿起来制造了，它才会保留它的那个，对，煎过头它表面会很硬，那你煎到它的适度的时候，它表面是有那个焦香味，可是是软软的，对，那你那个时候再去炙烧的口感会非常好，对。因为它是外面有一点弹性，然后里面是 Q 的，你就对，我就然后对3分熟。那个，我觉得它跟那个芥末很搭。不要吃这个吗？我都觉得这个我要放最后这个是超好吃，五菇真的超好吃，我上次吃到真的是吓坏。五菇它本身的味道其实就很特别了，我觉得我很喜欢五菇的香气。而且我也曾经用五菇来做那个汤品的料理，这个真的很好吃。舍不得。太棒了，太暴动，大家都觉得没得吃，欢迎大家，我们这周五有开那个5月17号。6月17号还有10个名额可以预定寿司，对，当天的晚上5点取件。对，我们现在是1个月才做1次哦。好，那个如果说像各位有像另外要安排时间做的话，就是你一次订5盒，我就会另外帮你排时间做给你。对，而且都是晚上拿哦。它真的很适合，就是周末跟朋友聚餐在家的时候，觉得很好吃，因为我自己捏不出来，你知道。很漂亮。那边有筷子，没关系。卫生纸没关系。太好吃了，吃到手都是酱。不好意思让大家看着我们吃这有卫生纸可以用。可以。是太满足了。五菇真的比较少见然后五菇有它的香气，加上它吃起来会有一个厚度，所以会 QQ 的。对，而且它有一个清香感。对，五菇的清香感真的很棒。对。对，我们家里有气炸锅，我们都会直接把整朵的五菇放下去气炸，直接气炸完以后，你就撒胡椒盐直接吃，就超好吃的。整朵进去炸整朵出来对，你整朵进去炸，它的肉跟汁都会保留在里面，它外表会脆脆的，
大概就是我们炸大概10分钟左右吧。180度。然后五菇要在哪里买？好像很少听到。全年有卖，全年真的是什么都有哎。对，全年有卖。对，全年真的太厉害。菇的变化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奇妙，而且非常多。你之前师厨有做一个汤品叫做冷月，它就是用五菇去里面的，就是跟汤一起去熬的。你们要不要开一堂就是菇的料理课啊？我觉得我之前吃过私厨的时候，我也都觉得他们怎么可以把就是杏鲍菇，我也很常自己回家干煎来吃，可是他们可以把菇就是很多种变换，就是我会觉得怎么会这样？就是我原本也是觉得吃菇吃的好像都就是差不多的味道这样子，对，可是他们的菇可能有很多变化。那时候我吃是金华菇煮汤，那个鲜味双菇汤，对，很像蛤蜊汤，你就觉得怎么那么好喝？我们最近也都在家里煮，因为最近有金华菇出来，也是在全年有卖。有。对，超棒的。我觉得很厉害，他们把菇，等一下这道也很厉害，就是我觉得虽然也是杏鲍菇，可是怎么那么好吃？不是我做出来的，要先吃这个还是这个？这个都好，花寿司里面是用天贝去卷的，里面还有蛋。好。花寿司赞，里面还有蛋哦。对，是素蛋哦。被板娘纠正了，是用板豆腐去炒，然后加姜黄。只有姜黄吗？还有什么调味会比较好吃吗？黑盐。黑盐对，就这样就好了，它很单纯。那你们的那个天贝呢？是用烤？因为我觉得你们天贝是用照烧酱去卤的。对，我们是照烧酱直接下去卤。对，卤入味之后，你就会拿来当做是我们备餐用。对。我觉得元萃的天贝真的超级好吃，好像是吃伊布的嘛。对，他们的天贝真的很好吃，因为天贝就是很多人开始吃蔬食或是比较养生以后会吃天贝，可是因为天贝的发酵味道，对，每一家的天贝发酵的味道都不一样，所以有一些人吃到没有很好吃的，或是有些发酵味太重的会被吓到，然后就再也不敢吃。我以前第一次吃到天贝的时候也是被吓坏，然后后来是大概也在隔半年或1年才想说好再试试看。对，然后我觉得他们的天贝用的，我觉得很厉害，怎么可以那么好吃？就是比较不会有那个很重的发酵味，可是是比较清香的天贝味，我觉得很厉害。我们那时候也是比较了蛮多家的，因为其实我们一开始刚吃到天贝的时候，也是有吃到那个发酵的酸味，然后我们觉得这个味道确实会让害怕的人就是不敢吃，那我们就去试了几家以后，发现伊布的天贝真的做得不错，它没有那个发酵的那个味道，然后很适合拿来做调味。那天贝有就是推荐怎么处理会比较好吃吗？其实它的天贝用炸的，或者是用像我们就是这个天贝的处理法，就是我们把它切成条状下去炸，炸好之后再下去卤，它比较能够入味。对，或者是像你炸完之后，它其实真的就比较好入味，或者是切成丁，然后去做沙拉。对，然后或是切片一样，就是煎。煎过之后你要干煎也好，然后出来其实你就插个酱，或是现在有很多那种像外面卖的一些酱料，就可以直接沾的就可以吃了。对，干煎就可以了。它的香气，其实它本身的那个天贝其实就已经做得不错。那你们刚刚说的炸都是用气炸锅吗？我们是用油炸锅。我记得你们家的油用的还蛮用心的。我们的油大概就是飞机改的芥花油。对，飞机改的芥花油。就是这件事是让我蛮惊讶，因为有一段时间，你知道营养师的背景就是会变得很古毛，就是一个毛很多，就是吃什么都要问说你这怎么来的，从哪里来的，有没有环境友善啊，就是一个很机车的。就是一个很机车的职业病，对，就帮我们检视，对，很好。然后后来就发现他们的油是用飞机改的芥花油，我觉得很用心，因为其实在外面很多可能会是用品种改良的芥花油，或是会用一些比较便宜、比较没有那么好的油，对，所以大豆沙拉油，对，然后可能就很多都会有基改的问题，然后可是基因改造对环境的影响。就是对伤害、对土地的伤害，还有对那边的人跟动物的伤害非常大，就是会让很多
那边的居民的小朋友其实都会畸形什么的。对，所以这个在我讲课的时候也很常会讲出来，然后我就发现，可是因为油在餐饮业来说，它其实是一个隐形成本，就是消费者其实看不太到，而且它用量很大。对，可是消费者又看不到，所以他们会把这个东西用的没有那么好。对，所以那时候我听到他们用就是有比较慎选他们的油的时候，我就是很惊讶，然后很贵呢。它就是贵，比一般的大豆沙有贵1倍。对啊，我就是2倍价。对，我想说，可是愿意我觉得在一些比较细节都用心的，的店家，我觉得会很欣赏，然后也会觉得很厉害的。其实就是我们不只做给客人吃嘛，其实我们自己的伙伴，我们自己也都会在店里用餐啊。那这也都会做给我们自己吃，所以我们就会觉得，我们不能用我们要用好的，然后友善环境的，这样其实不管是我们自己吃还是做给客人吃，我们自己都很安心啊。对，我们也不用去解释太多，或是做太多的那种，就因为你不敢，有些客人一定会来问，你会不好意思说，你如果用很，就会遮遮掩掩的。对，我觉得我们就是我们就是用这些，很坦白跟你说，对我们自己都能够接受的事情。好，然后我们等一下，它还有一个这个，它慢慢品尝中。对，我吃东西很慢，然后我咬一口都咬超久，比较不会胖。对，这样不要透露咬几下。然后我觉得你那个绑蛋做的就是很好吃，可是它怎么在包的时候不会散出来啊？不会，我很厉害，因为这种一般你要卷得够紧，它就不会散开。对，而且你要够湿润，你如果炒得太干的时候，其实它就会很容易散掉。对，你要炒到还是有一点湿润的时候就要起来了。我觉得配天贝真的好好吃哦，他们的天贝真的是好吃的。卫生纸在这可以擦眼泪。不会，我是吃第2次。我第1次的时候真的是很就是震惊。我们之前有一个国外的朋友，就是他现在人在国外，然后他那时候第1次吃到寿司的时候是眼眶泛泪，就像太感动了，就像我们也觉得好感动。对，真的。我想说，天啊，我不用去高雄吃五郎，还好在台北又可以吃原罪。我觉得很棒。有去高雄的一定要去吃五郎。对，然后我要吃这个了，这个也要介绍一下吗？这个就是用杏鲍菇切薄片，对，然后再去煎到有点赤黄、焦黄的时候，再拿去炙烧。上面是那个什么青酱，不是？那个是海苔。对，海苔粉。好香哦。对，我里面有用那个甜味的匈牙利红椒粉，甜口味的，它吃起来会有一点那个柴鱼的香气，对，可它是纯素的，对，非常好。是不是觉得2个不够？可以来3个的，这个可以再给你，你可以慢慢享用。因为我可以偷问那个酱怎么做吗？那酱就是它有个烟熏味，然后我是一个超级喜欢吃有烟熏味的东西的，它这个真的很好吃。它的烟熏味是来自于那个烟熏匈牙利红椒粉，酱就是我们就是用我们店里制作的烧烤酱。对，我们像那个全骨烤，我们也是用烧烤酱去拌进去烤的。对，我们就是用那个酱，可是因为食物的不同啊，那个酱擦在上面炙烧过后的香气是完全不一样。对，每一种食物炙烧出来的味道完全不同。对，吃不出来，也是同一个酱擦可是它呈现出来的味道是完全不同的。它是不是每一个里面都有一点点芥末？对，每一个里面都有一点点芥末。可是它的芥末的，就是好像搭配不一样，所以它的感觉就会有的会比较酸酸甜甜，然后它的芥末就会有一点甜甜的那种感觉。然后像这个烟熏搭，就是芥末我觉得超搭，喜欢重口味就要吃这种。对，所以它就是其实我在里面放的芥末量其实都一样的。
哦，真没有的吗？多少，都是一样的，只是因为它跟食物，它跟上面的食物去融合在一起，呈现出来的味道是完全不同。所以你可以一样的东西，可是有不一样的享受的感觉。对，就是不同的排列组合。对，我觉得真的很好吃，你们真的要吃吃看。我觉得这就是食材搭配它好玩的地方，就是你可能用一样的东西去放在不一样的食材上面，它可以呈现出来的味道真的是完全不一样，而且是非常非常好的、非常好玩的一件事情。对，我觉得很厉害，因为你们一直在，就是算是研发嘛，就是很像是把，就是用不同的角度，然后让我们去认识一样的食材。因为对，我刚刚有跟前面有跟旋风聊一下，说我发现就是吃素很多年，然后所以菇类啊、豆类啊，大概就都吃这些，然后我吃到后面就是不知道就觉得味道好像都是那些，就已经没有，最近就是没有什么新意，吃到什么都很腻，然后变成都在家自己煮这样。对，然后我就发现，我上次吃到的时候是真的很惊讶，说，原来我可以重新再认识一下豆腐，我可以重新认识一下杏鲍菇，就是一样是饭，然后原来饭加芥末，还有你们是自己的沙拉酱吗？不是那个酸酸甜甜的那个味道是吗？没有沙拉酱，里面完全都没加到沙拉酱。那个酸酸甜甜很像美乃滋，那是什么？你说哪一个？就是第一个有一个是番茄吗？番茄它本身酸酸甜甜的是我们的醋饭的味道。是吗？对。每一个醋饭的比例都一样，可是因为你搭配的东西不一样，所以你出来的味道也不一样，很特别，对不对？对啊，我以为有一个是有加，我以为有加美乃滋，就是你们完全没有。我们以前有做一款军舰才有加美乃滋，就是我们自己打的。可是那个我们这次没有做，那这个里面完全都没有用到美乃滋。好棒哦！好好吃哦！我需要把它吃完吗？还是要先吃别的？好，我们来吃甜，这个等一下我们再慢慢享用。耶，这边全部都给你吃，吃超饱。谢谢。真的很漂亮哎。好，把这个先放一下。好，擦一下这样。天哪，我可以拍一下这个照吗？还是我等一下再拍？尽情的拍没关系，让你拍一下，很漂亮。我们超过时间了。没关系，我们今天上的这道甜点是那个蓝莓花园。那等一下我们要请茶茶品尝一下。你要先介绍它是什么做的吗？好，等一下我跟大家介绍一下。像蓝莓花园啊，它其实你会看得到，它有蛮多层次的。它有底层，最底层那个是用坚果去打出来的，坚果跟椰枣，那3种坚果，杏仁、腰果跟胡桃，然后还有椰枣去打出来的底。那另外就是你会看到白色的慕斯层，这一层是用腰果去做的，腰果跟豆腐去做出来的。那中间这一层紫色的这一层是蓝莓冻，是用新鲜蓝莓去煮熬出来之后，然后去做成的冻。是加洋菜之类的吗？我们是加那个什么吉利 T 吉利 T 对，那个果冻粉对，然后去做出来的那个蓝莓冻对，那它吃起来的口感会有点像我里面还有加一点柠檬，所以吃起来口感会有点像可尔必斯的感觉。可尔必斯对，白色这一层的慕斯层会有点像可尔必斯的感觉，现在就可以试试看那个味道。好，吃起来有点带微酸，我觉得这个你应该会喜欢。我喜欢酸的东西。有点酸酸的香味。都是蓝莓吗？它这个退冰的非常非常快。对啊，这刚从冷冻拿出来而已。好 Q 哦。它放冷冻也可以哦。对。那很厉害。因为我以为中间那种就是有冻的东西，好像有些就比较不能冰冷冻。不会，它可以冰冷冻。这好适合夏天吃哦。对啊。这是我们今年新推出的慕斯蛋糕。很好吃哎。
而且比较，我觉得很少吃到这种口感，就是。QQ 的，因为吃比较多都是吃那种roll cake， 就是roll， 对，这个，那怎么会有这个研发的想法？其实我每一次的研发的产品啊，在我脑袋里面可能已经转了1年了吧？哦，真的？对，就是我很早之前我就很想做，可是因为我觉得我的技术不够，我还没有办法呈现出我想要呈现的样子，我就会去找方法，我就会去想怎么样让我可以去突破这一块，然后是可以做到我想做的，而且是可以达到可以给客人吃起来是觉得好好吃哦，觉得就是很享受，可以很享受这个美食那种感觉，对，那其实。说坦白就是我爱吃嘛，因为我自己以前是做烘焙，所以我很喜欢，我自己也很喜欢吃甜点啊，所以我很想要吃的就是可不可以吃跟有奶蛋一样的口感的东西，那个是一种享受。比如说我们之前做的提拉米苏，我会觉得我们要呈现出完全一模一样，就是经典提拉米苏的口味，可是因为提拉米苏的做法就是用大量的鸡蛋，蛋黄去做的，那我们纯素没办法，我那时候就是用腰果跟豆腐去呈现出那个味道，然后用香草荚，然后浓咖啡去呈现出它那个咖啡酒的味道。对，那个我第一次吃到的时候我也吓到，我想说，不是因为他们也不用酒，所以我想说，哇，那个酒的一个香气还有很像奶香的香气，我想说，对，我想说怎么会这是腰果厉害的地方，对，吓到，我想说，很厉害，因为那时候吃到的时候，在那吃到之前吃到的纯素的提拉米苏，大部分就是长得有点像，可是吃起来长得有点像，吃起来就是还好这样。对，可是我觉得那个有奶香味，我觉得很厉害。我就是因为听到茶茶这样讲，所以我就特别邀请他来吃我第一个就是提拉米苏那时候上市前的试吃者，对，因为。没有咖啡因，没有那个没有麸质的，对，我觉得好清爽，而且我觉得那个冻好好吃啊，就是很像布丁，很像果冻。然后其实做这一款还有另外一个发想，就是其实我很想要做柠檬口味的。带一点酸的慕斯蛋糕，可是因为我觉得因为我不会做，其实我都是自己玩，自己想自己开发，然后我没有去收集，就是去上课，很少有去上课，就是蛋糕类居多，那这个我就都自己玩，那自己玩玩出后来你就是调配出那种，我想要这个口感，我想要那样子的风味，我想要这样，可以。做出来，像我这次做就有点带微酸，微酸的感觉，我觉得可以，那个微酸的感觉之后应该就有办法去做出有点微酸的慕斯蛋糕，对，这是下一个阶段的事情了。这个可以定冷冻吗？就是如果要预定的话，对，我们都是冷冻出货。我们都是建议，我们都是冷冻让客人带回家，所以不一定要在台北，也可以用订的吗？宅配不一定会有风险。对而且现在的宅配它可能就不会给你顾得很好，所以我们都是双北，我们用快递送，对，快递就会很完整帮你送到家。我觉得这个蛮适合生日的，蓝莓另外装，自己装饰，组合 DIY 包，对，这个也是我们想，如果说不要翻了，不要让它翻掉的话，对，因为我们之前有寄过，就是那个果酱的蛋糕，果酱的慕斯，像草莓慕斯跟之前还有芒果慕斯，寄去那边全部那个果酱都在外面，对，好惨哦，我们都是冷冻出去的哦，到人家家里都在外面，我天哪，那等毁掉所以它是用腰果跟柠檬主要去做它的那个慕斯的，腰果，然后豆腐，对，然后每一款对。慕斯蛋糕里面都有豆腐，因为我想要豆味这样。对，没有，我想要它的水分。是嫩豆腐还是板豆腐？嫩豆腐。哦，我这个是用嫩豆腐，
有些人会用板豆腐，刚刚我是觉得嫩豆腐，因为它的含水量比较高，对，它吃起来的口感比较接近慕斯的感觉。对，如果你用板豆腐，它可能就比较干一点。它会比较扎实，比较干。那我会想要呈现是有一点滑顺的感觉。对，那种口感。我觉得这个很清爽，就真的是那种如果就是家里比较吃健康东西的人，或是身体会吃得出来。就我吃完会觉得没有味，因为有一段时间我就是就是我们吃蔬食，然后不太吃奶蛋以后，你就会发现说很多的有一些就会是用那个植物性鲜奶去打，然后打的那个鲜奶油，其实吃完身体还是会有点没有那么舒服，没有那么通畅。对，可是我觉得如果是用全食物的食材去做的话，像刚刚那个吃完就是身体是顺的，你知道吗？真的啦，真的，身体就感觉轻松了。真的，因为我最近刚好在学那个，就是动植物沟通对，沟通师，对，这是我们要当沟通师，这是新的技能。对，新技没有，因为我只是很好奇，因为我刚刚说我没有特别喜欢动物，可是我知道说，因为我有很多朋友有养猫或狗或是鸟或是各种宠物这样，然后我就只是很好奇说，就像你刚刚说。如果是我自己养的猪或是牛，我会舍得吃它们吗？对，就我舍不得啊。可是，所以我就开始去思考，那到底那为什么这些人那么喜欢这些宠物这样？然后，我才发现说，原来每一只动物都有不一样的个性，对，然后不一样的灵魂，就是它们其实是每一只都独一无二的这样。对，所以我就开始去思考说，哇，就是我很好奇这一块，因为我没有自己养宠物，所以我不理解。所以我想说那我去上个课好了，去认识一下。然后就我的动物沟通老师，还有我之前有认识的动物沟通的老师，就是他们也都有一些 podcast， 我觉得大家有空的都可以去听听看。其实动物他们比我们想象中的还有智慧，他们不是你看到的可爱或是呆呆的，不是这样，他们超级有智慧，然后。而且很多，而且其实动物沟通这件事，大家都把它想得太难。像那个我那次跟小柯聊，他就说，旋风其实也会啊。我是喜欢观察他们。对，其实沟通就是交流，然后就是其实你去观察他一个习惯，然后他为什么会有这个习惯，为什么他脚会一摆的走，或是他什么时候会特别想要跟你撒娇，或是他什么时候他不喜欢你这样摸他，这都是一种语言不是只有用讲话而已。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去认识，不一定是动物，植物也会有他们的感受。然后这件事情，如果当我们越吃的东西越来越干净，就环境友善的然后比较没有动物屠宰啊，或是很多农药啊，或是很多加工的部分的时候，我们其实会变成一个很通畅的管道，身心灵提升。对，其实我们因为我们本来就是提升的，每个人都是一个每个灵魂都是干净的灵魂，只是我们被很多外来的东西被盖住，就是我们可能被期待说你一定要很有成就，你一定要像什么样子，然后你一定要跟别人一样，你要听话，就是我们被很多的教育这种东西被制约。对，然后所以其实越长越大，或是我觉得好像开始有在修行的人，就会发现说，就是要慢慢去制约，有点像是回到原厂设定，回归。对，所以这个东西在小朋友还有在动物身上是很看得到的，他们是很直接，对，他开心就是让你知道他开心，对，他不开心就让你知道不开心，对，只有人他大人就会不开心还要假装没有很好。没错，对，就这件事情，你就变得你的身口意就是没有办法一致嘛。那这件事情，你就会变得很多事情会被卡住。所以我觉得吃好的东西，好的，来源的有能量的东西，就是环境友善的东西。就如果我们善待环境，环境也会用它的方式来支持。对，没错。我们谢谢茶茶，谢谢大家。今天的吃播我们就到这边结束了。我们非常感谢茶茶今天来，谢谢你们参与我们的直播。对，那下周我们还会有一场直播，对，是什么？大家期待一下。告诉大家寿司怎么订
寿司的话，在你看到我下面这边有一个隐形的网址，没有啊，没有，也就是你加我们的那个线上客服的那个 Line， 或者是加油贴，对，留言底下也可以，我们到时候会贴链接给你哦。然后就是按抢先关注粉专，就是抢先关注的话，就是如果有新的资讯都会比较容易看得到。没错，只按追踪会很容易被洗掉。没错，对，真的好吃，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大家，拜拜。